好，一副哑铃教你如何练背部哑铃划船，注意3个动作。首先我们做掌心是朝里的划船，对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背部哈。来，掌心朝里，停顿一下。对，我们这样是要完成8个。好，接着呢，我们是把哑铃放在2侧，停顿。对，哑铃放在2侧。来，接着第3个动作，我们是反手的划船。对，反手的划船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同样停顿，收紧，我们还是完成8个。对，上面的3个动作，你的背部 get 到了吗？好，今天用哑铃教你练最强的手臂6大动作，注意看了哈。首先，我们把这个哑铃放在2侧，做哑铃弯举。好，今天用一副哑铃教你如何做手臂的突破训练哦。首先，我们要注意看的是掌心的几个变化。我们先把掌心朝下。每组休息1分钟。好，很多粉丝问我新手如何开始训练，今天我教你手臂弓咬肌前臂的训练了，注意看了。好，首先我们掌心朝里 ，OK， 我们做一个向上的对屈伸，注意要有停顿，慢一点 ，OK。好，接着我们再往里，对，看到了没有？往里，对，我们都是各完成12个。那么最后我们掌心。好，一副哑铃教你4个动作练出你的手臂，注意看了。首先，我们先做常规的肱二头哑铃弯举，记得我们要完成6个。然后不休息，我们做反手弯举，放在大腿前侧，来收紧你的肱咬肌，同样完成6个。接着第3个动作，我们做垂式弯举，来垂式弯举。同样完成6个，好，厉害了！最后一个，我们变成交替的单手哑铃弯举，一边是完成5个，左右为1个。以上的4个动作